各位同学，大家好，这里是 TG 国语念的教室。接上是台糖111年电工机械复选题26题到30题。26题有关直流电机电阻反应，下列叙述何者正确？好，那我们看一下电阻反应会带来什么样的结果。那它的不良反应呢，会造成它的磁中性面位移，那还有它的磁通会减少，以及产生火花以及幻象不良等的这种情况。好，那我们看一下选项，会造成幻象困难这是没问题的。那这个电阻反应会造成磁中性面移动，这边都有提到。那3呢是发电机跟电动机都会发生电阻反应，这边有提到。电阻反应对发电机跟电动机的影响，所以唯一一个没有提到的就是4，所以26题答案我们选1、2跟3。27题，一部 4.4 kW 220伏特的分机式直流发电机，电输电阻为 0.2， 分机场电阻为220。那忽略这个电刷压降跟电阻反应，下列叙述何者正确？好，那我们可以画一下它的电路图。RA 这边的话就是 0.2， 分机场电阻是220，然后它会再并联一个负载。好，这时候我们可以去算它的负载电流 IL， 就是用功率去除以这个电压，所以会得到20安培。那这边220并联过来，所以这边会得到这个 IF， 也就是基磁场电流会等于1安培，因为220除220刚好等于1安培。那你流入这个节点就是电输电流，那流出是20加1，所以说电输电流就等于21安培。那你这边流过 0.2， 所以这边得到 4.2 伏特。所以说你的这个感应电势就是用端电压再加上这个电输电阻上面的这个电压，所以说算出来会等于 224.2 伏特。那我们看一下选项。所以27题呢，答案要选到的是2跟3。28题有关比流器下列叙述何者正确？好，那我们看一下第一个选项，他说一次侧跟电源并联，那它应该是用串联，所以第一个选项是错的。第二个选项是比流器的二次侧额定电流为5安培，这是正确的。3呢是二次侧使用黑色导线，这也是正确的。4呢是二次侧必须开路或接于电压表，他说二次侧不得开路，所以28题答案我们选2跟3。29题下列何者为步进马达的特性？我们看一下，第一个不需要碳刷，这个碳刷就是电刷的意思。他这边有提到，他说没有电刷跟换向器，所以维护容易，这是对的。那2呢是保持静止时，它的这个转距还是很低。那这边有提到，他说静止时它会保持高的转距，所以说这个是错的。3呢是转速跟输出脉波频率成正比。转速的话，这边有提到跟脉波频率成正比，这边没错。那4呢就没有提到，所以说29题答案我们选1跟3。30题有关转速控制，下列叙述何者错误？好，那这题错误的答案是3跟4，我们直接来做订正。那这个直流电动机的电输电压控制法是利用外加的这个电源电压控制这个转速，那它的电压越大，转速会越慢。呢，它会等于 kFin。那我们就是转速跟电压的关系，我们可以直接这样去看。去除以 kFi 嘛，那么我们又可以把它换成什么 ？V 去扣掉电输电流乘上电输电阻。所以说，他说这个端电压越大，转速越慢，然后很明显它跟它成的是正比，所以电压越大，转速应该越快才对。
所以3是错误的。那4呢是这个串机式电动机的磁场转速控制法，是在这个串机场绕组应该是并联变阻器，它是并联变阻器去控制它的转速。所以说这边麻烦各位做一下订正，答案选3跟4。那如果有任何问题，这个透过官方账号是讨论区进行讨论。想要报名这课程的同学，可以扫描前面的 QR code， 或是点击下方的链接进行报名。那前面有我们的 LINE ID 官方账号可以加入询问。今课程上到这边，谢谢各位。